请教早，欢迎收看今日2月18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康兴珠。继续关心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54个大病入境的案例，本土病例有14例。本土病例部分，新北市设立设计师甲卖厝的代销人员，这个群聚案继续扩大，搁加10例。而且较害的是，确诊者行踪拢是各县市四界去。另外，桃园机场的警察，伊即马毋但为互孙，伊的查某囝嘛确诊。国内疫情继续在市增加14例本土病例，其中新北市设计师所衍生出来的帮学代销公司集场群聚搁扩大。1986例，伫2月13甲朋友食饭唱歌，当一个人有8个人确诊卡热，行过几个县市，16确诊的。1989，因爸母也因为接触者采检确诊，2个人实体单拢真悬。这个案一群就增加10例。另外，桃园航警19763例的查某囝，1988伫课内检验了后呈现阳性。大概有80几个人吃饭，那25个人唱歌。那这些检验都在进行中。那但是有这样的一个群聚总共就是产生了另外8位的感染者。是桃园航警这样子他就是他说我去这个他儿子家，所以他孙子就先确诊。那还有查到他有跟他女儿有送他女儿去上班。另外，隔离期间转用的有3例是高雄沙洲仔场群聚增加2人，是1962年带做伙的家人，伫课内隔离期间验出阳性。高雄红地牛奶店查甫店员1973的女朋友也伫隔离期间因转用确诊。砂石场相关的个案也有不少，也有在进一步的定序从这个苗栗或者是高雄这边的个案看起来，也都是同样的一个高雄港相关的序列。顶日指挥中心宣布，国内上紧伫3月开放商务客入境。那商务旅行进展顺利，搁疫情得到控制。指挥官陈时中讲，入境检疫上紧4月可能搁减到7天。在国门开不开，就只是说本来就是我们有居留证或是我们国民的身份的可以进来，那我会开放给非国民身份的人进来。那当然讲最快都有那样的可能性，但是还要视疫情而定。另外，第23轮公费疫苗有约进行中，这轮拢总提供莫德纳 BNT-A2 甲高端第3剂，拢总开放158.5万个名额，目前以莫德纳有约率6.6上悬。同时，这轮有约将伫18中到截止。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设立设计师甲台北市卖厝的代销人员工课场的群聚案，即马继续在传，因为有确诊者捌去唱歌，25个人内底，即马已经有8个人去画着。这8个人有台北的，嘛有高雄的，其中阁有一个旅行社的业务经理，伊是坐飞轮机飞去台东，伫台东互验出阳性。目前这条传播链甲设计师相关的案例，昨一困头就阁加10例。在台北市东区有名 KTV 做台北市帮学代销人员的1986年13个朋友食饭了后来唱歌，25人内底有8人确诊，新北5人，台北2人，高雄1人，这拢甲新北设立设计师1965年有关系。设计师传染互共大朋友甲共餐厅食饭，做帮学代销人员的1983年，2个同事也确诊。其中一个同事1989个传染互伊爸母，另外一个同事1986甲朋友唱歌食饭，其中1996个带4岁后生去，甲设计师相关的确诊人数17都增加10个人。孩子4岁，住在三重区的某幼儿园，所以幼儿园里面匡列的居家隔离是236人。帮学代销人员甲接触者群聚也收到台东。1996是旅行社业务经理16透早坐飞机去台东，甲旅行团会合。去过台东桂田喜来登酒店，伫天野日本料理食中昼。下晡接到台北市卫生局通知，被课内居家隔离到病院采检，PCR 阳性确诊。17饭店透早伫大门口设体检站，体检433人全部阴性。今天早上呢，又增加7个，所以说目前那个列为居家隔离，总共有15个，有餐厅的啦，也有这个饭店的，也有旅行团的。
台北市火光部伫台北市食饭唱歌，搁产生宗教协会群组案。1987甲1988年的行踪去过真济庙寺、便利商店、全联小食、甲餐厅、菜馆行，已经扣列203人居家隔离，搁扩大采检13人。北投一间温泉酒店就是10大确诊。桃园航警的查某囝，1987年工作的所在，确诊前几天拢伫遮工作，去过芳疗学院甲诊所，在台北捷运甲代替到桃园车站。饭店的员工有4人是居家隔离。那泡汤区的部分呢，就是从2月17号到19号是停业3天。那全体的员工，我们目前有在安排采检。台北市卫生局除了发简讯，也提醒14到16去过这间酒店的人客，赶紧去采检。记者综合报道。另外，上新的消息，伫新北市的中山国中有一个国中3年的学生囡仔确诊，学校是全部拢停课，要停14天，即马全部改做踮厝来上课。这个确诊的学生是甲台北市按19816指挥时有接触到，封课了后采检验出阳性。伊是读新北市的中山国中，学校赶紧依照规定，全学校停课停14天，对今日开始会停到3月初3，全部拢改做远距离教学。继续关心中油伫高雄大拿厂进前嘛有3个员工确诊，即马3200个员工全部拢做体检，即马加在是阴性。因为中油发生疫情，员工防隔离、防扩列，烦恼会影响运作，嘛影响经济。所以即马有先去问一寡退休的员工，希望讲因会当先回去斗3工。若高雄伫昨昏有加2例，苗栗嘛有加2例，苗栗这2例是高雄沙洲仔场传出去的案例。中油高雄大拿厂的员工小连续倒来厂区做体检，第12蒸馏工厂出现共班的3个员工确诊了后，市府下令全部的员工做普筛，为15开始的3天内，拢总共3217个人做体检，全部拢是阴性。不过烦恼万不离病毒若是摊开，会影响生产。中油已经开始探问退休的员工倒来支援的意愿。中油强调讲，目前运作正常，产能袂受到影响。不过，因为大拿厂负责油品供应真重要的工课，疫情指挥中心对群组案是真关心。因为17高雄新增加2例，其中1个甲中油有间接的关系。案号19863，进前伫红茶店内底食物件的时阵，因为无挂喙暗，佮拍骹唱，地主店员互伊喂着。店员的女朋友嘛，因为安尼确诊，感染源头的大商母仔囝甲红茶店员工，病毒基因定数出来，发现甲高雄港的是同款的。从这个序列的结果也看起来，就说确实是在高雄，已经有这个本土群聚过的这个序列哈，所以目前等于是这个本土疫情的一个延伸。都已经推测，中油相关的个案可能甲社区稳重的传播链有关系。因为高雄另外一案是北部设计师群组案佫传出去的。一个确诊的卖厝广告公司的员工，确诊进前有去参加一场大型的聚餐，还佫有唱歌聚会，至少有8个人去围着，其中包括一个为高雄上北去参加聚会 Uber 的运将。除了清查接触者，市府嘛派人去确诊者有去过的所在做消毒。不过，毋但高雄有个案，为高雄沙洲仔场佫传出去的苗栗家族的群组案，即嘛嘛佫新增加2例。指标案的19622的公公，也就是按19880男性88岁，以及呢婆婆按19879女性86岁。虽然这2个人拢是居家隔离的时阵发病确诊，不过为着消除民众的疑虑，在南镇公所佫一改去确诊者因家附近做大消毒。因为这个群组案，伫当地已经有9个人确诊，官府嘛呼吁民众都要配合相关的防疫，来守护社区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做伙来关心天气。天气寒，温度低，水汽饱甜。玉山今日早起有落雪，目前积雪是1公分半。今日咱是受东北风的影响，气象局有针对湘北、嘉南、甲宜兰发布大雨特报。其他所在今日嘛有机会会落雨。咱做伙来看分图。气象局是表示，受华南喷河区向东边线的影响，今日各地水汽拢比昨昏也佫较高，也佫较济。桃园以北东半部雨会较明显，也毋过这雨会直透向南部落，各地拢有机会会落雨，所以乡亲今日要出门爱记得早雨抹雨伞。温度的方面，今日的温度是比昨昏也佫较低。若明仔载拜六，阁有强烈大陆冷气团会到位。
明仔载暗开始变寒，上寒的时阵是出现伫礼拜日到后礼拜一的透早，低温无到10度，而且是湿湿个冷冷的天气，因为这雨嘛一直落到2日后礼拜一。提醒乡亲，今日雨水有较高，雨会落到后礼拜一。另外，明仔载阁有强烈大陆冷气团会到位，拜六礼拜拢真寒，民众一定爱穿好少，爱做好准备。拜四下半工了后，随着华南分雨下东移，全台则会有雨的天气，刷落来强冷空气报道。拜六气温直直落，湿冷的感受会非常明显。从礼拜六的下半天开始，我们可以看到温度上有非常明显的下降，一直到礼拜天，整个温度的话会下降到是最低的地方。我们预计礼拜天整天到礼拜一的清晨，是这一波强烈大陆冷气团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拜六起气温会下降，中部以北有机会出现到20度，低温将会继续到后礼拜一透早。气象专家提醒，这摆降温将是今年初以来上冷的一摆，连屏东低温有机会来到12度，农业甲养殖渔业爱严防航海。这波呢，其实后面的冷空气的强度很强，甚至不排除呢非常接近寒流等级。这连屏东呢，大概都只有12到14度之间。另外，东北部地区这2天起来一路雨不断，其中宜兰县南武乡东澳岭测站累计雨量已经超过360毫米。气象局继续发布大雨特报，提示宜兰甲基隆北海岸地区爱严防大雨成灾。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去年有立委提案修法，要求私立学校伫国中、国小的阶段，袂当举办入学考试，袂当用考试来拣学生。教育部嘛有支持，虽然还未完成修法，也毋过私立学校有咧讨论，要改用多元入学，除了看成绩，嘛会看囡仔的多元表现。来看《中国时报》，健保署拍即马当地研究方案，拍算要取消免部分负担。未来会改做爱收钱，健保署是表示有6成的民众一年会互人加收200至300。亲像是较轻的镜头较轻的人走去大病院，安尼就比英国爱加纳100至200，上紧伫今年5月份会实施。来看自由时报，因为在地有新竹科学园区，所以新竹市的薪水是全台湾但全国上悬。行政院主计总处伫昨昏是头摆公布各县市新劳的总薪水，新竹市一年平均是领97万2，排第一。啊，那台北市的劳工一年的薪水平均是86万3，排第2。云林县是唯一薪水无加、颠倒减的县市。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4亿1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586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拢总是增加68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9797例，香港即马有2万多例。中国超过10万例，日本是超过425万例，韩国即阵嘛已经超过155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即阵已经超过7900万例，印度超过4200万例，巴西超过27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1800万例，法国超过2100万例。国际局势来关心俄罗斯甲乌克兰，即马局势较紧张。之前俄罗斯是对外表示，因已经咧撤军啊，也毋过美国甲北约拢讲无影无迹，颠倒是看到增加7000个阿兵哥。另外，俄罗斯即马是指控乌克兰讲17个半暝半，乌克兰去攻击乌克兰东部较支持俄罗斯的所在，也毋过乌克兰军方驳回讲因无。乌克兰规矩还未解除，即马有15万国军包围边境。虽然俄罗斯表示部队伫连续2天完成军演了后，拢退回到相处基地，也毋过美国出面讲，强调无看到任何撤军的现象。CNN 报道讲，无具名的美国官员指出，俄罗斯伫乌克兰边境搁增派7000名的士兵。In fact, we have seen the opposite in recent weeks and even in recent days. More Russian forces, not fewer, are at the border. And they are moving, concerningly, into fighting positions.
另外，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指出，伫17号早，乌克兰政府军向乌东地区由亲俄分离分子组成的卢甘斯克人民共和国发动孤摆侵袭。这个举动违反明斯克协议中禁用重型武器约定。路透社报道指出，乌克兰政府否认指控，同时也佫讲是遭到炮击，也毋过无害抢。广场的民众举国旗，同齐合唱国歌，市区的建筑物也拢挂起国旗。查拉原本是西方媒体有切的5个日庆日，也毋过无发生。乌克兰回应媒体对战争新闻的炒作，由总统颁布行令，将查拉定为国家团结日，向世界展现乌克兰的团结。Ми прокладаємо цей шлях разом, і тільки разом. Ми збудуємо мирну і щасливу Україну разом. 乌克兰的装甲车甲战车伫陆地展开是大射击，模拟俄罗斯可能发动的军事攻击。这场叫做“暴风雪2022”的演习行动，外援的轻型重型武器全派上用场。乌克兰总统也亲自前往西部，甲来自英国、波兰等北约国成员视察军演状况。不过，面对俄国征兵受到欺负，也发布紧急避难指南，已经为500万人口准备好多省用的5000个防空服。学校也向学生进行疏导避难宣导，替上摆的情况做拍算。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墨西哥的总统欧布拉多是不满记者质疑伊后生收集来源有问题，专伫总统府开记者会时，专工做一张大张的图来公布这个记者的收入，引起争议。因为伫墨西哥做记者无啥地位，那常常会去互乌道的枪杀。即马媒体人是批评，因为政府拢急点点，嘛拢无作为。记者一直因为做新闻无名，数十名墨西哥的媒体记者15号伫国会全体会议过程大声抗议化口号，同时伫国会议场上为过去2个月以来死亡的新闻记者默哀7分钟。对新闻工作者来讲，墨西哥因讲是上危险的国家。2000年到2011年，有145名记者被杀死。这个月7日，独立记者赫伯·罗佩兹才传出死伫港都萨琳纳克鲁兹的消息。Creo que la única salida para que vivamos un tiempo de no repetición de estos crímenes es un castigo ejemplar a los culpables. O sea, sean sicarios, sean autores intelectuales, sean políticos en funciones o empresarios, que sepan que matar a un periodista tiene un costo. 对这新闻工作者发出的求救的声音，总统欧布拉多的反应是第一稿，反倒当然是家己后生和记者罗瑞特·迪莫拉，别抗伊伫美国德州的豪华主体，实际上是一名承接墨西哥国营石油公司业务的企业头家，引起政商交界的争议了后，欧布拉多竟然伫总统府记者会现场，以一张大图将迪莫拉完整的年收入状况全部公开。No es un asunto de afectar o dar a conocer lo que gana un periodista, es que ese periodista está vinculado, entre otros negocios, con el de la venta de medicinas y de equipos médicos. 欧布拉多进一步指控，遐写伊不利消息的记者拢是打手，佮强调伊后生伫政府内部完全无任何影响力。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总统拜登是搁一摆警告讲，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机会非常悬，而且有可能伫即几天内就会发生战争。来关心，因为俄罗斯甲乌克兰的局势较紧张，俄罗斯阁是原油出口的重要国家，油价进程是直直起，加在伊朗核武协议的谈判即嘛有进展，国际油价落2%。来关心以色列总理班奈特已经宣布讲，因为即马确定病例甲重症的患者有变较少，所以因真紧就要来取消出入公共场所爱甲出国预防者证明这项规定。
来关心有风声讲 CPTPP 要开会啊，要讨论咱台湾敢会当加入这个问题。也毋过新加坡的官员是表示讲，18是要开会，毋过是驻深官员的会议，目前也无确定讲敢会讨论到咱台湾入会问题。另外，英国甲澳洲的首相昨昏是视讯会议，开煞了后有斗阵发出联合声明，关心台海的和平，嘛支持咱台湾参加国际组织。英国首相强生甲澳洲总理莫里森17来进行视讯通话，两个人伫会后发表联合声明，警告讲俄罗斯唔通入侵乌克兰，同时双方嘛伫声明内底强调台海和平的重要性，嘛来挺台湾来加入国际组织。国际社会上，尤其是很重要的民主国家，对维系台湾海峡的安全的一个高度的重视，所以我们深表感谢也表达我们的这个欢迎。澳洲唔若真关心台海的和平，伫个进前国会报告嘛真挺台湾来加入 CPTPP， 因为这个 CPTPP 有传出讲最近就要来开会讨论台湾的入会案，是讲是毋是会当定性有进展？外交部无证实嘛无评论，毋过定性下较致心来争取加入。行政院强调讲，经贸办致心的这个会议的动态。就外传相关的这个议程或是要讨论的内容我们并不予评论。经贸办跟相关部会也都密切的在关注注意相关的动态，那也都会有所因应。如果有具体的进展，会跟外界说明。因若 CPTPP 的轮值国新加坡贸工部的官员今仔日表示讲，18召开的是 CPTPP 资深官员的会议，毋是执委会，这是要来讨论相关的事项。也若讲是毋是有擘大着台湾，也是讲中国要入会的案件，这就要看会议的情况。所有的有项目旁拢无加讲啥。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咱政府已经宣布要开放日本福岛五县市的食品会当进口。昨昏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开记者会，因是要求台北市政府爱带头，甲做营养午餐，做一寡学校营养午餐的业者爱拍契约，禁止用到福岛五县市的食材。中央要开放日本福岛五县市的食品，国民党台北市议员17开记者会表示，针对学校中斗阵的部分，要求台北市爱甲中餐业者签契约，并且禁止福岛五县市的产品。要求台北市成为全国我们这第一枪，就是我们用具体的行动。每天有14万人的小朋友在吃这个营养午餐的部分，我想我们团膳业者也从善如流，也自己在内部呢就已经都有这个管控教育局今天就可以立即把这个切结书的稿件里面做一个研拟之后，然后跟业者这边来进行这个切结这样的一个程序但中文表示，台北市学校中斗阵的食材大部分拢是国产，伫加工食品甲调味品等等是较有疑虑的部分。业者表示，台北市教育局伫签约的时，拢有要求厂商爱减少加工食品、调味品的部分，厂商通常嘛会选择国产来压低成本。针对开放以后的安全性，有学者嘛伫下晡开记者会，估算开放以后民众一年可能接受的辐射量。我们比较关心的是小孩子，那小孩子他每一年可能的额外暴露剂量是0.000147毫西弗。那我们有说一年的允许暴露剂量是1毫西弗嘛？体内暴露剂量它的剂量其实是远低于我们的法规值。台湾算是比较严格，不过保守有好处就是它确实可以保障我们民众，即使你有吃到，那因为它的限值比较低。那相对来讲剂量就会比较少。专家表示，标准伫设定的时阵是采用儿童、有性妇女等等较敏感的族群做标准，本来就是较严格的标准。记者郭本张随台北报道。为着要解决咱国内欠劳工的问题，嘛要留落来一寡国际人才。劳动部即马有推出新的方案，未来伫咱台湾食头路满6档以上的外籍移工，也是有副学士学位以上的侨生，若是下条件，头家会当甲请，互伊去做中介技术的人员。而且，即个劳工食头路满5档了后，嘛当向咱台湾申请永久居留权。这个案上紧4月底会实施。这个方案是为了让这些本来就留在台湾、在台湾优秀且成熟的技术人才，能够长留，为我久用。
台湾面临少子化危机，劳动力也欠人，无论工厂也是看好，政治单位拢欠人为解决难题。行政决定通过劳动部的移工留才救援方案，只要符合一定的薪资条件以及技术门槛，那未来我们就希望能够留任在国内从事中阶技术工作，依照工作性质以及相关的国内需求，我们就是得以做专案核定。国内中阶技术人才，伫去年欠13.7万人，因为移工伫台湾工作有年限，附近日本、新加坡也拢咧留才，所以要如何留住好人才是真要紧。根据劳动部统计，到去年12月，台湾移工有66万外人，其中一年35.4%，第一是越南。移工留才救援方案规划开放制造业、营造业甲机构、家庭看护工等类别。伫台湾6年以上移工，或者是有副学士学位以上交外生符合薪水甲相关勘站等做中阶技术的工作，薪水勘站产业类每个月爱3万3，或者是年终薪水50万以上。社福类看护也要符合一定标准。技术层面，产业类移工除非经常性薪水有3万5，若无拢要有专业证照才会升级。社福移工是要通过基本测验加教育训练，工作符合一定条件，应申请永久居留。外国人从事中阶技术工作满5年以后，那外界也关心，得以依照移民法的规定申请永久居留，必须要达到2个月基本工资5.5万以上，或者是必须要取得我们相关的专技证明。那移工符合资格，应由雇主申请聘雇，不过因为保障个人就业，所以中阶证照名额也有限制。希望在2030年，执行移工甲交外生各8万人，相关部会会检讨配套甲法规修正，以今年4月上路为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台中有失德的业者违法甲85吨的油装伫300外的桶仔底，平伫溪边的国有地顶头，已经放8吨啊！代志表示因为这臭毛毛是影响当地民众的生活。国产署是表示，因为嫌犯的名下无财产，嘛无钱，无法度去纳清理的费用。目前已经向法院申请强制执行，先甲这的废弃物移除。这个布棚下边看的是上摆油桶伫台中外部做成的电线线，摕翕的相片指控几年前产品形象出现这废弃油桶，迄时阵完全无看，插片搁臭的味，世界团已经影响伊做产，实在是无法度吞忍。我人都没办法做了，我人来遮的时阵对吧？迄味足臭的，我人挡袂掉啊！我就根本无办法通做啊！台中市环保局调查，规个代志是发生伫2014年，地点就伫外部运寮溪边的国有土地，有318桶85吨的废食用油，属于一般事业废弃物，已经有判起流出来情形。犯案的行为人2016年已经判刑定验，不过一直无妥善来清理废弃物。环保局真侪摆发公文，请国产署来清理，所拢无动作。那检测的结果，它是属于事业废弃物，一般的事业废弃物没有达到所有有害事业废弃物的认定标准。那因为这一块地是属于我们国产署的土地，那依照法律的状态责任的情况之下，我们也曾在这历年来发了7次函请那个国产署是不是能先代为清除那后面再来针对这个诚信违规行为来做一个求偿。国产署中区分署表示，这是切欠罪，因为行为人名下无财产，无法度交代为清除的费用，已经在去年9月向台中地院申请强制执行。目前国产署用布棚砍掉的防治、风化、生鲜，强调会赶紧甲法院安排时间来移除废弃物。不过当地民众批评，塑胶废弃物一放到8年，相关单位的行政效率实在是真歹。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简介来看，鹿港是一个有历史、有文化的所在。当地有一个台湾小镇文化协会，因有一个梦想，因是要修理100栋老厝旧厝，互因甲这交互100个少年家来管理，创造更较侪就业机会。从2015年到今，已经修理40多间啊，有的是厝主来拜托的，有的是甲政府合作的。公司台记台青春咱的网节目，明仔暗7点半，咱对这阵少年家的脚步来看，因是安怎一步一脚印，实现梦想，改变鹿港。鹿港旧街的人来来去去，体育馆的香客是叉叉叉。位边的店头，我入去巷仔底，伫个楼梯的背后，煞是有侪侪爬远100年的旧厝。根据台湾小镇文化协会2018年的统计，旧街区150公顷内底有要5000间的旧厝，
内底有10%以上已经拍远。协会理事长柯书记唔甘这有历史意义的旧厝消失，所以就一直有志要来抢救这个旧厝。发射出一个愿望啊，就讲我想要修理100间的老厝，啊，找100个少年人来做100个创业的活动。这礼拜应该较侪人大，可能爱安排摒扫的人。甲8年的旧厝重新修复，加做牌客栈。总管纪晓茹嘛是修复的成员之一，因保留原地空间，用回收的旧柴来做装修，嘛放一寡古早米，除了会当提供旅行者一个休困的所在，嘛有这个旧的物件有新的生命。老人甲老屋甲这老物，所以我感觉这个是一个就趣味组合。甲厝也是甲这物件，也是甲这老人拢会当学到足侪我唔捌伫资内底打到的物件。这支是4角的对不？这支是圆的，哦，啊，拢总有几支？12支，所以这就叫12地支啦。团队嘛，甲鹿港的历史设计做导览的课程，透过实际行踏来认捌古迹以外，也阁用药白菜等等趣味的方式来加深学生对鹿港的印象。所以我就感觉讲，教育上重要的代志是，我会当做迄个媒介，我会当互因开始去接受这物件。要修复旧厝是真无简单，除了这个厝主爱有共识，嘛需要公部门的政策来协助。每一间8年的旧厝，未来结果可能无同款。不过团队的成员讲，修复100间旧厝是一个开始尔。只要有心，这个8年的小镇一定会当画出新的风貌。记者罗敏珠、连新维鹿港报道。那伫新竹市的南大路顶头警察宿舍，尾也是有开4500多万来修复，即马已经是成做一个艺文展览馆，最近就会对外开放。那头一个展览是安排古籍学者，嘛是建筑画家李乾隆老师30外百用手画的建筑图，带乡亲咱先看先赢。传统的木造结构甲乌色的厝遐，我见佮闻得到希诺奇的香味。这栋起在1929至1935年的历史建筑，过去是警察宿舍，经过重新修复，搁再重现在大家面头前。主要是做展览，那第一档站是李乾朗老师的展览，接下来我们还会陆续策展，那策出不同主题的这个展览。那除了展览之外呢，我们还有所谓的手作的课程，以及艺文的讲座。为了要让民众对老建筑有兴趣，主办单位找来出名的建筑学者李乾朗，展出伊的手绘作品，包括东门城、新竹酒厅、新竹车站等等。寺庙也是古迹，古宅也是古迹，日式宿舍也是古迹。每一种古迹它的活用再利用啊，类型应该可以有一点差别了。那刚好日式宿舍呢，因为日式宿舍呢它比较亮。啊，这个跟我们那个3合院、4合院啊，高处啊，高不赶快啊，因为它比较明亮，所以这一次呢，我们就觉得说，如果是展一些建筑的图的话呢，会给人家一个比较清晰的感觉。这搭瓦近新竹火车站，过去日本时代传说因为火车因为涂炭，所以互人号做乌金灯。这届经过修复，市府特别号做下德灯，希望加深民众的印象。记者狄君和新竹报道。镜头来高雄市的武德殿有特别活100年的历史，嘛是咱全台湾头一个用原地功能再利用的古迹。不过因两边拢是红土的建筑，看起来环境有较乱。高雄市政府争取12档啊，即马行政院嘛拨钱啊，市府摕到两边土地的使用权，未来要把这个所在规划做武德殿文化园区。学检道的学员每天拢来到武德殿练习。这栋日本时代起的武德殿，也保留原地的检道练习场。2004年修复扩大，将近100年的历史，是市立古迹，保存了真水。不过，若是行到外口看，武德殿一边有安文土建筑。1楼是资源回收场，另外一边是篮球场。这原地拢是关务署的土地，即马无上拨予市府使用。甲水源当然是赞同啦，不过我感觉浪费这吼伤过浪费啊，因为这个动操场做了真用。当地里长建议要增加实用的设施，嘛希望接变水带动观光。市府向中央争取这侪年，总算摕到这两边土地使用权，是希望武德殿看起来会当较开阔。较开阔的，互人大家看到。然后边仔的话，能够让它景观够
做一下环境整理，啊，互大家看到个武德灯以武德灯为主体的一种整个的文化园区的景观是较好的呈现。目前文化局已经有初步计划，未来会以武德殿为主体，增加文化服务的设施，成做一个文化园区，开放民众体验。记者陈嘉文为做高雄报道。台北市的阳明山草山的花季伫昨昏开始啊。今年因为天气有较寒，所以烟火有较早开，花期大约会维持到3月中。另外，台北的树林也个大安森林公园嘛已经春天啊，所以花嘛开甲水当当。一蕊一蕊水红仔色的樱花开啊，甲草山公园装坦啊100度，水猛雨落无停。不过民众看花的心情一点啊都无受影响。感觉怎么样？还不错啊，雨天不错啊，没有一番肆意的，很美，很浪漫。民众即马到草山花季开始啊，会当一路看无共花期的花，一直看到3月20花期结束。草山的花季已经办超过60年，是台北历史上上久的花季。公园处表示，伫2月17开始，山樱、北中樱、日本樱花甲大蕊樱花拢会相煞开到3月下旬。今年是樱花开甲较早啦，现在2000多丛啊。2000多丛内底吼，山樱花是上多啊，将近60%啊吼。镜头来到树林官邸门口，这大型的荷兰风车甲色彩艳丽的欧仔花，也互民众翕无停。对2月18开始，遮嘛有10天的花展，超过20个品种，13万丛的欧仔花，真若看无到。台北大安森林公园内底，也有用绣球花甲满山红打造的沙石仔步道新型花区，会当看来到。杜鹃花心的边啊，有这几个7大品种区，平户杜鹃呐、高月杜鹃呐、9楼米杜鹃呐，还有台椒啦，还有慢慢在2月28之前哦，大安森林公园的花况会是最好的。台北市政府表示，花期期间出入口拢会加派人力控制人数，也请民众一定要落实骑名制甲防疫的工作。记者阿敏金郑海文台北报道。伫肯亚的维多利亚湖有一种外来种的食物布地莲，因为这布地莲拖真紧，佫会脱水路，互认为是无好的食物。为了要解决这个问题，伫当地有企业这几冬是利用布地莲开发伊的用途，即马互布地莲变做有路用的好物件。湖边的布地莲生甲正旺。有真侪民众顾存将布地莲放喺船顶，要早登去处理。本来是一个南美洲的布地莲，伫咧20世纪初开始出现伫咧非洲，因为真高炭，抑搁甲水坝、溪流拢塌掉的，互水底生物无法度晒到日头，是影响当地生态有害食物。伫咧肯亚奈洛比的绿色能源供应商，怎么要互布地莲变做对民众有帮助的食物 ？Because to us. We understand that it's really cleaning the water, so we don't need to look at it at a cost. We need to look at it as an opportunity that we can use it to do. We can do biogas. It can do making papers. It can do making of chairs and furnitures. 过去伫非洲撒哈拉沙漠以南，有7成到8成的民众，拢是靠烧茶或者是炭做燃料。不过长期以来，烧炭所产生的烟，造成是大人健康出问题。炭了伤侪布地莲，叶仔内面有比例正悬的炭甲氮。当地力量制造商甲阿斯特吉利康制药公司合作，将布地莲放入去机器磨做糊，并且将消毒过过洗燃做火。就让甲有机物增做雅素利用化炭加水，利用雅素会让互民众摕来做燃料。Kitu inafanya napenda biogas, haina kazi nyingine ngumu sana kama kitu kama moshi. Hata ukienda kusugua karai, ukishamaliza kuosha karai ishiki uchafu sana. Ni kitu unaosha tu haraka haraka. Tena haina moshi mingi, haiwezi ikawa na affect yoyote kwa kifua. 除了健康的问题，用有加环的雅素做燃料。计效比茶俗正多，因为当地居民用火程度无同，每一个家庭一工就要开代票72到146块买茶。虽然制造商一工会当处理200公斤的布地莲，提供雅素予50个家庭使用，不过厝内要用过装相关设备，装一套设备就要开650块美金，换算代表是18000块，真侪人无法度出。公司新闻但是当朋友。
来看即马生物检测技术愈来愈进步，用 DNA 检测，即马科学家会当利用空气内底也是水内底，就会当摕到动物的 DNA， 毋但会当检测生物的多样性，嘛会当找出外来种。装伫咧动物园温室内面，即个抽风机顶头一个炉棒，即马 DNA 检测嘅技术愈来愈赞，科学家会当对空气中摕到环境嘅样本，取得动物的 DNA。动物身躯顶组一个脆片、生殖细胞，甚至排泄物拢有 DNA。伫咧行振动的时阵就会落来。研究人员采集土壤、空气加水的样本，就让抽出环境 DNA， 读出环境的 DNA， 就让知影这个环境有多一寡物种，了解食物链。So with DNA in the air, it's kind of like having a footprint in the air. So we don't have to see the animals, but we could filter the air for clues that they'd been around. 环境 DNA 会当监测物种的多样性，会当侦测外来物种，特别是一个水底生态。丹麦哥本哈根动物园也发现这种技术侦测园区内面的生物数量甲分布情形。虽然环境 DNA 这项技术初期的成果未歹，不过也是有伊的缺点，正如伫咧热带雨林，物种的数量上庞大地区就无啥适合。We don't know how long the DNA of the animal stays airborne. We don't know if there's any difference between animal groups. There might be animals that have different behavior and therefore maybe shedding more DNA. 甲过去用镜头翕动物推测生物数量的统计方式，采集环境 DNA 效率更加好，也较无侵入性，会让减少对野生动物生活的干扰。So if you're using a camera trap, they have to walk in front of the camera. If they walk behind it, you'll never see them. If you're using point counts, if you're doing acoustic surveys, visual surveys, the animal has to be physically present. The great thing about environmental DNA is it's more like a footprint. They leave it behind. 虽然伫即马资料库内面已经建档的生物 DNA 序列数量还阁无多，不过研究团队希望会让伫咧未来制定一套标准化流程，更加了解变化正紧的生态系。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辑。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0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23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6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5度。外岛的温度是7度至17度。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第2台早起新闻，将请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